曾经说过不会抽的烟都已经吸进肺里好几年，曾经的梦想天真无邪，后来满脑子都是为了钱，每年生日毕业许的愿能有几个可以灵验。人总会变，抱歉，都说生命可以不分贵贱，可有人生来就被叫做少爷，有人只能看着地面，抬头都是些肮脏的嘴脸。立志要走社会的前列，可总是摆在势力的面前，想忘了从前的一切，做一个凡事不问的俗人。